这两天休息一下吧，最近太累了。不能休息啊，要不然谁知道我姐会做些什么？暂时没有什么动作。越没动作才越奇怪。我最担心的还是小念，如果他知道这是一个骗局的话，会怎么看我？要不我们把事情告诉石小姐，她会理解你的。你知道吗，思明，我以前看不见的时候，很多事情反而很简单，现在我却发现身边的每一个人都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。有的时候并不是我想去争，但我却不得不为了自己在乎的人去争，这样我才能保护他们，明白吗？我现在真的不知道他在干什么，我已经搬到父母家住了，我现在见他一面都见不到，每天给他送汤也不知道他会不会喝。见不到你不会找机会去见吗？办公室、回家路上哪儿不能见？见到了又能怎么样？恐怕现在我对于他来说连个陌生人都不如，他根本就不想跟我说话。你要找机会跟他说话呀，我就不信他连一句话都不跟你说吧。他真的不跟我说。现出他已经跟我提分手了。我最近真是倒霉透了，工作不顺，现出还这样。之前有个导演找我，竟然是为了要买石小念漫画的版权。你可真是幼稚，现在不是小孩子家闹情绪的时候了。那我该怎么办？继续监视穆千楚。可是我不要再跟我说找不到，你自己就是个大副磁场，千楚避你都来不及，怎么可能让你监视呢？你要采取手段，知道吗？什么手段？最简单的，家里钥匙你还有吧？买个录音笔放在家里，录下他回家之后说的所有内容。这也还有很多监控监视的设备需要我提供给你们。你得首先了解他，知道他在干什么，和什么人在一起，你才会有切入点。那学姐，不用了，我会自己想办法的。一会儿我会送你回你爸妈那儿，既然你抓不住千初，总能监视到你那个姐姐吧。而且你也那么讨厌他，学姐。你要干的事儿到底跟石小念有什么关系啊？他其实是没有什么心眼的。你倒是帮他说起话来了，师弟，怪不得你越来越可怜。我今天跟你说的事情，你自己看着办。只有解决掉石小念，你才可以跟千楚在一起。你好好想想吧。
喂，穆总，陈医生怎么说？陈医生说身体状况没问题，穆千初也有跟他反映过一些零散记忆恢复的情况。陈医生的意思是也存在是自然恢复？不管是自然恢复还是装的，只要他记忆回来，我们就会有危险。穆总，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？你去找陈医生想个办法，我说服我爸让千初出国治疗。好的。至于宫欧和石小念那边，今天有个导演找我，竟然还是要为了买石小念漫画的版权。明天你去安排一件事情，现在必须要对石小念和恩义动手。画了这么别扭，得外行懂什么？你不是学画漫画的吗？学画漫画的还画这么丑？你不知道工笔和漫画是两回事吗？就像你是做手机和电脑的，你怎么不去做飞机啊？今后说不定可以啊。对于我来说有什么难的？天才。懒得理你，真的是。画工笔，你不是画漫画的吗？怎么画工笔了？为什么？讨好我爸呀？不是，这还用讨好吗？你爸已经同意我们俩的事了。同意了？还不是因为我乖巧可爱呀、所以他就同意了。快来夸我。不是我爸突然同意了，我出什么事了？你这个人怎么这么丧气啊？就不能是单纯美好的祝福啊？我爸说什么了？你爸说希望我们两个人好好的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都不要吵架，还能彼此陪着对方。你知道我为什么特别想学好工笔吗？因为我看你爸特别想把那幅牡丹画画好，所以我看他那么容易累，我就想自己学一学工笔画，能帮他上上色，帮点他忙。其实你爸是真心疼你，他也是真心爱你的，要不然怎么会同意我们俩的事儿？所以啊，你今后要乖，要听话，不许淘气。我说的是，所以你能不能跟他道个谢啊？这事儿真的感谢他。道谢？不是，我跟他道谢，没搞错吧？我爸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比我的脾气要倔100倍、1000倍。我跟他道谢，咱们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你就跟他道谢嘛！你敢，石小念，你敢对我？我不能睡觉了，我继续画画。你看我最近都有长进，这原来这个笔锋我都还不能这么柔和。哇，你这水平啊，得学上几年才能画好一幅完整的画。你来？我来。你不相信我的实力，那我这个天才就给你露一手。看好了。喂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还来打扰你。我是想知道上次检查的结果怎么样，如果我积极配合治疗还能坚持多长时间。是啊，至少让我坚持到把画画完吧。好，穆总大概的意思就是这样，剩下的就麻烦陈医生了。我这边检查结果之类的是没问题，问题是出国治疗这种事儿。其他的不用你担心，我们这边来操作，陈医生只要守口如瓶就好了。好吧。好，谢谢医生了。刚那个就是穆旭的助理身上，
穆雪让我交遗嘱，建议穆千初出国治疗。今天来找你，看来正是时候了。穆雪已经准备对穆千初下手了。哇，丸子，我不在的时候你弹下了这么大的声音，你是怎么样的？对方是家影视公司，改编的是小说 IP， 在做剧之前呢，他们想让我们做电视剧的先行漫画。虽然小说不是很有名，但是他们会答应我们把我们的漫画热度尽量炒高。啊，怎么样怎么样，站在我们的角度，这是不是天上掉下来的一个大馅饼啊？他们还说要做一个系列，三个作品打底，打造一个品牌。三个作品我已经想好了，要趁着这个机会呢，把《怪物偏执狂》的第一季出版出来。你的粉丝呢，已经追连载追得披星戴月、饥渴难耐了。我作为你的闺蜜兼粉丝兼经纪人兼社长，管着这么大一个出版社，怎么能辜负你的粉丝呢？那也太说不过去了。所以，就这么定了。其实我也觉得是个好机会。你想想看，目前为止呢，漫画和影视的结合前景非常好。再加上他们给我们的片酬真的不低哎，报酬不低。对，所以只要我们抓住这个机会，然后把我们的漫画出版出来，这样你这个新生代漫画家的名头也就名副其实了吧。嗯，加油，你可以的。Fighting！你干嘛呢？你在这儿排山倒海呢，好搞笑啊！我爸今天不知道从哪儿学来的呼吸法，非逼着我做，说是能清肺。他刚进屋你就回来了，我陪你一起做。严肃点，是真的。哎呀，我腿太疼了，我不跟你一起做。哎呀，今天累死我了。哎，怎么了？这么累？好事儿，我们工作室谈成了一个大项目，有一家影视公司来找我们要做现行漫画，什么条件啊、前景啊、片酬谈得特别好，小丸子也想抓住这个漫画改编的机会，顺便发行我们《怪物偏执狂》的单行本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现在漫画市场这么好，你应该感谢我吧。哦，出版社和工作室是你投资的，没错。但是呢，漫画是我画的，作者最大。漫画是你画的，和你画的也是我呀。哦，那顶多分你一半功劳吧。三分之二。你说你露出了一副奸商的丑陋嘴脸。哎，对，你刚刚说那个项目，靠谱。我觉得对方的态度啊、感觉啊都还可以，就是有一点担心。担心？听起来没什么可担心的呀。那公司可信吗？白宇查过了，资质倒还可以，就是他们买的是小说 IP， 版权好像有点问题。不过也说马上会解决，我觉得他们挺坦诚的，我就没细问。如果这个问题能解决的话，我觉得 OK。你也觉得 OK 呀？可是我觉得不太行，毕竟这个方向我都没怎么做过。我就有点没有信心，而且特别神奇，对方比我们还着急，他们恨不得今天签合同，明天就合作。你不是一直觉得工作室的合作方向应该更宽广吗？最近也没有什么特别要紧的项目，我觉得你可以试试。那如果我有什么不会的地方，我可以向你请教吗？没问题，三顿蛋炒饭。啊，成交。今天还剩什么饭了没有？好饿、啊。在锅里呢，去吃吧。嗯、说好了，三顿蛋炒饭，不许再多了。石小念，你很优秀的，知道吗？去做你自己的事情吧。我不会让你卷进眼下的这个局面里来。希望穆千初也能明白这一点。
小念啊，妈。对了，妈，我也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是想说，你们上次整理我房间的时候，就我小时候那速写本儿，你们留着了吧？在。妈妈把你小时候画的那些东西都放着呢，放在书柜下的小格子。哎，小念，你要吗？那我明天就回家吃饭，然后顺便拿一下，正好好久没跟爸妈一起吃饭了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妈妈明天给你做好吃的。好，那不说了，妈，明天见。好了，不忙了，来出去出去。哎呀，妈妈一个人行了。老师啊，哎，你不是每天见到小念吗？正好来，小念来，跟你爸爸多聊聊天啊。你看你们俩，好香啊。早知道你在，我今天就不回来了。啊，小迪啊，今天妈妈正好做了好多你们姐妹俩爱吃的菜。难得一家人，一块聚聚啊！对，小先生。嗯。从我哥出事那天起，我就觉得这一切并不是那么简单。只是我还没有想到这些事情的关联，所以我一直保持着观望的态度。你开始怀疑穆雪了，是吗？很多事情串在一起，他都莫名其妙地参与到其中。现在只是一些碎片性的线索还没有被串联起来，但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他一定在其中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。谨慎点是对的，毕竟如果对方真的是穆雪，那贸然行动不但不会逼他现形，反而会打草惊蛇，让他把狐狸尾巴藏得更深，你也就更难找到线索。不瞒你说，我一直和他身边的人私下里有过信息交换。线索我是有，但是我一直想不通的是，他做这些的目的到底是为什么？这几年我也看了一些关于穆雪的报道，他绝对不是那种会无缘无故冲动做事的人。我们找不到原因，只能说明这里边有些事情可能是我们还不知道的。青子姐，有一件事情我一直都想向您求证一下。你是想问穆雪和宫玉？对。其实你的这个想法我也有过，从我发现他们俩的邮件之后，我就觉得你哥和穆雪之间关系匪浅。虽然我不知道他们究竟发生过什么，但我能感觉到他们是那种很亲近的朋友，是那种你哥连一句都不愿意跟我提的朋友。我自己来就好了，这又不是在公司里。客气什么，你先忙你的，可惜这没有你喜欢喝的花茶。搞定了。喂，什么事儿？现在？我现在不太方便。所以，那通电话你认为是穆雪打过来的？当时我也没有意识到，但现在想来应该是这样，所以我也非常期待你能把整件事情调查清楚。虽然当年那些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但你也想知道事情的真相是什么。也不是，我不在意真相，我想知道的是宫玉的心吧。还有一个就是石小念，穆千初曾经跟我说过，他的目标不是石小念，而是整个 NE。石小念只是被无辜卷进风暴的受害者，可是现在种种迹象表明，这不简单的是 NE 的一场商业竞争，
而更像是在直指石小念。小欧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当初找上石小念是因为他的漫画，因为他的漫画出现在你哥的车里，那会不会这个漫画里真的藏了一些什么关键性的线索，就连石小念他自己都不知道，但是却有人很在意。其实一直有人在调查石小念的漫画，而且还被白宇和石小念抓包过，但是被顶出来的人居然是师弟。我和白宇一致认为师弟当时的解释太过于牵强，他的背后一定另有其人。扯来扯去都是他身边的人。可是石小念这个蠢女人都不知道他和整件事情有关，恐怕他现在已经深陷其中了。暮雪最近活动频繁，还是要多关注。小念没经历过这些事儿，你要多替他防着点。最近有一个项目在找他，我总觉得不太对劲。我们要赶快找到对方是谁，看清楚对方到底想干什么，找到他们的弱点，不然小念念我真的是放心不下。我不知道这些漫画究竟跟现在发生的事情有什么关系，但我觉得这所有的事情都跟他扯上关系。如果我们从木千初着手的话。是啊，石小念和他是曾经的好朋友，暮雪是他的亲姐姐，他和整件事情都有千丝万缕的关系，我相信他一定知道些什么。但其实我很早之前就和木千初交流，他这个人对我总是有所防范，有所保留，我会再去找他。人家天天住大别墅吃大餐，有什么吃不好的？哎，我突然觉得没什么胃口了，我回房休息一下啊，慢慢吃。哎，陪你。哎，不用不用，小念，坐下。妈妈难得做那么多菜，你慢慢吃啊，慢慢慢，我去看一下你爸爸。吃点鱼肉，我看你一直在吃青菜，这鱼肉比较清淡。好不容易回来一趟，就不用咽来咽去了吧，怪累的。小迪，上次我已经和你说得很清楚了，我已经彻底的放下千初了，有了自己的感情和生活，也不会影响你，所以你不用一直把我当敌人。我是真心希望你过得好，希望你开心快乐。你不要把这些时间和精力都放在无所谓的事情上，这样你会觉得很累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你巴不得千珠推我越远越好吧？这样你之前受到的那些委屈都扯平了。小迪，你还记得小时候我们俩去游乐场玩吗？那时候我跟你说，姐姐希望你一直开心快乐。我现在的想法和那时候是一样的，没有变。姐姐，我要坐这个车。哪个车呀？这个车，可以吗？当然。小弟弟，能把这个车借给那个姐姐坐一下吗？不行，这是我们先坐的。那这样好不好？姐姐给你买个冰淇淋做交换，你就让那个姐姐坐一下，那个姐姐等了好久了。那好吧，谢谢你们。不用谢，姐姐你真好。你开心就好，我希望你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嗯，我们坐车吧。
不管在你心里怎么看待我这个姐姐的，我始终把你当做亲妹妹。我始终希望，不管我们经历了多少矛盾误会，我们俩都可以像现在这样爱在一起吃饭。我还是打心眼里想要你好，希望你一直快乐。虽然发生了那么多事儿，但是只要我们两个想，就还是可以回去的，对吗？回不去了，回不去了，我们就应该一起往前看。小迪，你有你的事业，有你爱的爱人，有爱你的亲人，这么多美好的东西，你应该好好珍惜。放过自己吧，让自己过得轻松一点，不好吗？只有解决掉石小念，你才可以跟青初在一起。你好好想想吧。找小时候的漫画，找到了。找小时候的漫画干嘛呀？我们工作室新接了一个项目，我想看看小时候的漫画，找找灵感。什么项目？是恩义给你们做的吗？不是，是一家公司主动找的我们，报价和周期都很合理，所以我们想好好做一做。现在市面上项目挺多的，但是陷阱也很多，你们做的时候自己注意一点。这个项目的确有点问题，毕竟它是根据小说改编的，所以版权上还没太谈妥，不过也没什么大事儿。喂，你是不是给石小念项目做了？你怎么知道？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怎么，心软了吗？怕我对石小念做什么是吗？果然是血浓于水啊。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我只想多见见千初。这个当然没问题。我已经给千初找了最好的医生，等事情结束之后，我会把你们一起送到国外，到时候你们就可以天天在一起了。穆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找穆千初有事，他不在公司吗？打了一天电话，打一天都没有穆总的消息了，怎么都联系不上。是不是？啊，算了。换个地方说话，去会议室吧。啊，我已经去我家里面了，穆总没在家。我刚给石小姐打了电话，石小姐也在到处找她呢。公司呢？你确定她没来过吗？确定。我刚去了一趟办公室，桌子上的文件物品全部没有动过。那您坐会儿，我去想办法。哎，等一下。穆先生现在的身体指标已经比较稳定了，如果不出什么意外的话，应该没什么大问题。接下来的时间里，还要劳您多费心了。只不过我不知道对方下一步会做出什么样的安排。我现在也不清楚。姐，
你走到这一步，到底想要的是什么？就只是公司是吗？对，我要的就是公司。我要牧师的所有权。如果你想要牧师是属于你一个人的，你可以早点跟我说。我知道，牧师能有今天的地位，在很大程度上也归功于你。终于还是按捺不住了。龚总，您知道我们穆总消息了吗？放心，他暂时是安全的。那我们穆总他……无论是从公事讲，还是出于血脉上，我都不会跟你。你都不会什么？你会乖乖的把自己的股份拱手让出来吗？别傻了，千楚。穆氏的归属本来就不是你说了算，只是事情到了这个时候，我不得不把你找出来，以最有效率的方法解决这个问题罢了，明白吗？所以爸当初叫我回来接手公司，还拿走了你手上很多重要的项目，对于这一点你是很有怨气的，对吧？怨气？我从来不会怨谁，我只是觉得这个家对我不公平。好了，到了这个时候，我们不说小孩子的话了。坦白说清楚，我不想伤害你，我也不想事情变得过于复杂。只要你答应我的诉求，我会送你离开。你还是我的亲弟弟，我们之间还会像以前一样。发生了这么多事，觉得我们还能跟以前一样吗？当然，只要你做出合适的选择，我们之间不会有任何改变。千初，其实你也要体谅我一下。这个公司对于我来说意味着太多，我也为他付出和牺牲了很多。姐，其实我从来都没想过跟你争取什么所有权之类的，我就是想知道你最内心的想法是什么。权力对于你来说就这么重要吗？重要到什么都可以不管不顾是吗？其实我，你想要的我会尽力满足你，我只求你不要再做错事了，姐。你觉得我做错了吗？可我觉得没有。为了你所谓的权利，我已经牺牲了一切。我只想拿回我辛辛苦苦得到的东西，有什么错？小雪，我们结婚吧。嫁给我。我跟你说过很多遍了，我现在不拧，我已经答应我爸了。宫月，你不要让我为难。小雪，这是我给我们最后的机会。这么多年了，我是多么爱你，你应该清楚。我知道你看中你的事业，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我只希望能够给我一个位置，能够让我陪着你。
好吗？不行，如果被我爸知道，我所有的努力就白费了。我不能让这些差错毁掉这一切。对不起。为什么你要突然跟他在一起？我们在一起这么多年，我只不过是暂时没有答应你的求婚而已。宫月，我们已经不可能了。青子陪在我身边很久，他对我的付出我一直视而不见。我现在不能忽略身边对我好的人了。不是这样的，宫月，你再等等我。我知道你的苦衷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其实很多事情已经不只是你跟你爸爸一个约定那么简单了，你已经陷进去了。约定的时间到了，你还会有别的要求。我们在一起这么久，只在一个地方约会，我们没有看过一场电影，没有一起走在路上愉快地聊个天儿，甚至连说句情话都要偷偷地背着别人。算了，放过彼此吧。宫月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对不起。宫月，宫月。小雪，小雪，你别这样，你冷静点。你以为我提心吊胆、小心翼翼为的是什么？你以为我想跟你偷偷摸摸的吗？我即使小心成这样，还是被别人发现了。这个漫画是建筑的女朋友画的。建筑如果手术成功，她很快就会知道我们的事情。我到时候所有的努力都白费了，你明白吗？小雪，小雪，你回来，外面在下雨。小雪。机票去英国，马上。既然你的目标是我跟牧师，那你为什么要对小念动手？我觉得我们今天已经足够坦诚了，千初。你好好考虑考虑，如果你答应让出一切，我会送你和石小念离开。